大家好，我是马丁。上一集影片中有观众要求要拍一个退渡白银的影片，今天我就要试试看能否将渡银的物品成功退渡。我的电解液一样是使用食盐水，阴极我选用的是一根304不锈钢叉子，阳极连接的是一根渡银的汤匙，汤匙上有黑色的银氧化物。用食盐水退渡，理论上银离子会和氯离子结合成氯化银。氯化银是一种不溶于水的白色物质，会沉淀在烧杯的底部。退渡了一阵子，电解液越来越浑浊，汤匙上的渡银层似乎有脱落的现象。我把它拿到另外一个烧杯，用水洗洗看。洗不掉，那就用另外一个汤匙刮刮看。然后再用牙刷再刷一遍。刮过一轮后，可以看到汤匙底材铜的颜色。接着继续退渡银汤匙，直到两只汤匙都全部退渡完成。我们来看一下阴极的叉子，上面有一层黑色的物质，这些应该就是银。这些银并非电镀在叉子上，可以被洗下来或擦拭掉。最后，我在电解液中加入盐酸，将金属氧化物溶解。溶解完成后，电解液变得清澈，但是看不到明显的氯化银沉积物。那最后来总结一下，食盐水确实可以退渡白银，
但是出乎意料的，银聚集在阴极的不锈钢叉子上，没有形成氯化银的原因，有可能是因为食盐水的浓度太淡，水中的氯有可能不足的原因。以后有机会我会再实验银的退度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集再见。